新一代智能太空人多功能取暖器，智能无极旋转开关，即开即暖，温暖无需等待，800瓦大功率速热，全屋迅速升温，暖而不燥，暖手、暖脚、暖心窝。远程遥控，开关及档位选择发出提示音，3档风速，6档定时，冷热风自由调节，静音不扰眠，整夜温暖安睡。一机多用，秒变烘焙机，快速加热被褥，除螨除菌，不再忍受冬日冰冷的折磨。搭配衣罩，可当干衣机，循环快烘，带走潮气。黑科技智能水平仪倾斜将会自动断电，办公取暖，冬日如春。